前很讨厌地理历史，但是后来发现呢，要读佛学很多尤其到历史的部分，你就没有办法离开地理，所以也花了很长一段时间把那个地理一个一个地方去对付。好，那这边有一个。好，这边主要谈到的就是玄奘大师跟义净大师三藏，他的到这个印度取经。那玄奘的路线玄奘大师的路线，义净法师他大概在玄奘法师之后大概30年到印度。那玄奘大概是西元7世纪8世纪初。7世纪末8世纪初，大概西元700年左右。好，他的路线大概是这样子。他从这边来到这边。那其实这边过去就是丝路了。丝路一直到可以到那个几乎要到贵州。所以你看他跑得多远，到这个甚至到西藏这边。这边一直过去就是。那这边还有可以下来到印度。好，他的走向大概是这样。绕下来一圈然后再回去，大概有点像八字形，有没有？那大概跑八字形的样子。好，那我上次有谈到说新疆，这里就是新疆那中间就是沙漠，它没有跑的中间就是沙漠。那这个是新疆的北路，这个是新疆的南路。好，这里有一个地方叫于田，于田这个地方其实可以这样说，我上次说。从印度传到中国，它的小乘跟大乘走的路线有一点点不一样。小乘的路线，它其实早期是从印度印度的西北走这边，然后再往上走，就是北路的部分。那大乘经它主要是走这条路线，所以你看于田那边有很多大乘经这个鸠摩罗什它应该也是从这个路线到达中国。好，这是北路跟南路那到后来可能这一条路线，就是说早期小乘教它主要是走这条路线过来。好，那佛法大兴，在西北印大兴的时候，它也随着什么大肉支这个国往这边走，就往新疆南路。好，那接下来来看菩萨观。我这边要谈的菩萨观，先传部派部派时期的菩萨观，在菩萨的思想部派时期就已经有了就已讨论了。好，那菩萨的定义，还有修行重要的位阶，那这个都是部派间就有对菩萨下过探究。那一般一般的归纳会说一切有部的菩萨观，它是比较怎样平实。那大众系的菩萨观比较理想，比较信仰的菩萨观一般简单的归纳是这样。好，那我们来看大毗婆沙论。大毗婆沙论就是说一切有部的。那它有分第一阿僧祇劫、第二阿僧祇劫和第三阿僧祇劫。最后的91节我上次有提到修相这边有说到后面的我第三阿僧祇劫其实是跨到这边的跨到最后身。好，那第三阿僧祇劫的最后91节修这个相的异熟业、果报业就是殊胜的这个相。就是菩萨的这个异熟相业。好，那到这时候才叫真实菩萨哇，你看它其实标准很高真正的菩萨是从这里才开始的，第三阿僧祇劫的末后。好，那我们稍微看一下它第一大阿僧祇劫，它说什么？修四波罗蜜。那它的四波罗蜜是布施、持戒、精进，还有智慧。好，那第一大阿僧祇劫的开始是菩提决定，但是去还没有决定，去决定在这里。
在修那个一手相业的时候，才叫去决定。所以它有分两个，菩提心已经固定了啦，这边去也已经固定了。好，这个去等一下是什么？我们再看一下哈。好，那修四波罗蜜是这边开始，那开始到91节，这边就是随分满啊，没有完全满，完全满要在这里随分啊，就是80分了、90分了啊，这个随分满。好，那第一大增几节他还末后，第一大增几节结束之后，他还没有决定，还不知道他还没有决定是不是做佛。第二大阿僧祇劫末后，好，有燃灯火受记嘛哈，这个燃灯火受记主要是谈的是这个地方哈，一般都说这个地方。好，他决定知道做佛，但是还不敢言。那要到最末后91节，决定之又敢言啊，所以你看它有这个层次的关系。那什么叫做去决定？所以你看。第一大增几节开始啊，发菩提心，菩提心稳固了。那这边是去，已经稳固了啊。什么叫做去稳固啊？那主要是在这边，他舍五劣，得五胜。你看他舍什么呢？舍恶趣，能生善趣。哇，你看他标准很高，到很后面才真的能够舍恶趣哦，有没有？而且他舍下劣家。生贵家，比如生王族家，啊，这个王子生。第三个可能在座有些人会有不满意啊，舍非男生得男生。好，第四个舍不具根，能具诸根，就是诸根圆满，啊，诸根完具。第五个舍有忘失念，能得自性生念，这个比较难理解啊。我后来去查了一下，它可能是应该主要是什么呢？主要就是有这个宿命，能够知道他的宿命啊。好，那这个叫真实菩萨。好，那我们再来看真实菩萨啊。我们说他的标准为什么要这么高？真实菩萨怎么那么高？其实他有他的用意啊，他有他的用意，就是到底菩萨论它有它的用意。我们来看一下啊。好，为了要断什么？为了要断有些他实在不是菩萨，但是起这个菩萨的增上慢，好，所以他才这样说了啊。为什么呢？因为有些菩萨，有些有钱啊，他一时来布施一阳之施，受持一戒，送一个解脱等等，就做狮子吼，就说什么？我因此因为上面的某一件事情，定当做佛，所以为了断这些增上慢啊。他说：“上无数劫修种种难行苦行，好，那还没有修这个妙相业，好，还就不能说我是菩萨了啊。所以他把标准提高，就是因为现在其实也有这个现象嘛啊。我们随便叫一个就是同参道友说，哎，菩萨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啊？其实就有一点方便过头了，所以他有一点啊，要断这个非菩萨起。”菩萨增上慢。好，那我们再来看说大智度论，他来说菩萨的角度就比较不一样。他用的角度哦，他用的主要就跟从福德的面向来说，跟根的顿力来说，而且他似乎没有很明确的定说第一大增几节怎么样，第二大增几节，第三怎么样啊？但是他提到一个阿比巴智，啊，不退转。刚刚在这边的不退转啊，不退转应该是在，这里，啊，燃灯火受记嘛，啊，受记就得不退转，就是第三大阿僧祇劫的开始了啊，这个算标准蛮高的。好，可是它就有比较，这部分还是一样。这部分就这部分跟刚刚说的是一样，得无生法的，好，那入法位，法性生生，而得决定，好，但是他说不退菩萨，这个当然是不退菩萨没有问题的啊。那他还有两种不退菩萨，一个是名字的不退，一个叫德相，德相。
好，那这个是法性生身啊，这个甚至可以说是大菩萨了啊。好，我觉得这个可能是以人间佛教来讲，这个可能是重点。那我会感觉到老师他的着重可能会在这里，因为大菩萨太高远了嘛，对我们来讲太高远了。这些大菩萨当然我们要效法他的大心，可是我们适合一开始就学他吗？可能不是。我们一开始要学习的对象可能是这些，这个。好，所以他怎样？烦恼还没有断尽哦，但是他在凡夫是罪缘第一，他是生死肉身，还有不断的生死啊。好，他有一种决定，就是抉择的决定啊，对于法的抉择。好，那这边他只是名字了，假的了，所以你看他是不是有一点解释说，如果有些人他做一点点小小的功德啊，一点小小布施，就说他们是菩萨的话，那这个也可以，这个叫做明智的不退转菩萨，他是明智的，他还没有得到那个不退转的相，因为他信多疑少，或者信少疑多啊，就是信还不具足了啊。那在大智度论比较倾向于福德跟根，那根的话当然就是智慧，对不对？根比较跟智慧有关系。好，你看他这边立根哦，他福德还不圆满，烦恼还没有断啊，还是生死，所以这个福德还没有圆满，但是它属于立根的。好，你正德无生法等是大福德，好也是立根，好，无德福德就比前面更高了哈，更圆，更多分满。好，这是对不退菩萨的一个看法啊。好，他就是我说可能这边是重心的哈，是重心。那就是世俗的假名的哈，假名不退转啊，他也给他说是福德跟根性都还啊，福德不足，根性也还不利，钝根。好，那我们来看这两者了啊，就是有部跟龙树菩萨。好，有部他比较重事项，啊，他成果的时程是固定的。那大智度论他比较回到根本，从福德，啊，那从这个根器，好，这边应该是两件事情啊，福德还有根器立顿来说成果的快慢。所以刚刚这边啊，其实你看哦。在有些大圣经，其实他这边也解释一件事情：为什么有些大圣经他说到有些他一发心就到这个位置了，有些发心还是凡夫，有些发心他只是名字的假名而已。其实他也顺便解释这件事情：他为什么能够一发心就得无生法忍？因为他之前已经聚集，已经有福德跟智慧的资粮。好，他一遇到佛法一发心，马上就得无生法忍。好，那另外还有对菩萨有重业力的，还有重愿力。这个他们的看法相当有一些蛮有趣的差距啊。我们来看说，你看哦，肉身菩萨跟法身菩萨啊。重业力的，像说一切有部大毗婆沙力，你看他肉身菩萨是生恶趣的，法身菩萨是不生恶趣。好，那重波的重愿力的哦，他说怎样？肉身菩萨已经不生恶趣了，法身菩萨才会生恶趣，很奇怪啊，因为他能够怎样方便，他有菩萨方便，所以这个都已经是。到这边都已经大菩萨了啊，重波的重愿力的是大菩萨，好，那重业力的他就比较按照这个规矩来啊，就业的规矩，你断烦恼了，当然就不生恶趣了啊。好，那这边他为什么能够不生恶趣？这边的解释啊，像智慧的解释，智慧不可取坏，就是他有正见啊，他有正见。
好，那除了智论以外，持经辟律师，你看活杀是说一切有部的哦，可是说一切有部里面的另外一派叫持经辟律师，以大德法救为法救了哈为代表，他也是持这个看法啊。所以你看有部，他也有这个跟大众部比较接近的看法的一系的人啊。好，那另外对于为什么发心就是能够不多而去的哈，我们刚刚这边说能够不多而去。好，那这边的看法是这样哈。这个大德法救的看法，那这个是大士，大士是大众部了哈，大众部。大德法救提出了3个，就是他有勇猛啊，有智慧，还有好施。你看这3件事情啊，我要强调，这都还是部派啊，都还是在部派啊。你看他说的勇猛的部分，就是不懈怠、不慢心、勇气，还有坚固。哦，他提出8种正行，那8种正行可以跟人家大德法救稍微对照一下。好，那他智慧的部分，修一切圣教，出世的。啊，还有他随顺世间，你看他对于出世跟世间，2个都重视了，啊，上一点。好，那另外好施、布施了哈，还有大悲心，对于众生。那这3个德目其实跟有情3种特征是很接近的哦，还有菩萨3性，啊，勇猛胜。意念胜，这个知的部分哈，泛恨胜，好，这个泛恨就是他能够这个，在这边的对照是慈悲的哈，慈悲，好，清净，好，清净心，还有布施，有大悲。那这3个就是菩萨3心的，菩萨3心的早期应该是从部派的哈，从部派它应该也是接近这个样子哈。那另外这3心，其实我们还可以对照什么？5蕴里面的3个蕴。我们5蕴不是色嘛哈，受想行识对不对？色法不用看哈，识是心分别识，它是心的统一，哦，心的主宰。可是我们心它有3个最主要的能力。我之前也在想一个问题，奇怪，佛陀为什么不说6蕴，只说5蕴？那色蕴当然最不用谈了哈。四蕴是一个是色法，一个是心法的主宰。可是心法它应该有3个部分是最怎样、最显著的或者最有利用的，那个力量最强大的，就是受想行。那大圣来讲的话，他就把怎样受想行这3个怎样充分发挥利用，把这3个当成是济度众生，而且是能够修菩萨行的3个啊。我的理解，这个是想运的哈。那这个应该是行运，造作还有勇猛心，这个应该是受运的部分。我的理解，所以把受运，我们本来凡夫的这个受运是染污的，你看他把这个想运想运开发成智慧，受运开发成慈悲，行运开发成信运，有这个勇猛心，意志坚决意志。好，这个是出发心，多而去的就3件事情。3心或者有情的3个特征的开发。好，那我想我们再把这个有一个地方，我觉得也蛮重要，我们再稍微看一下，再回来看下面的老师其他地方的补充资料好，先看一下这样。那再请各位看一下58页，请各位看58页的部分。58页的菩萨修行，怎么样？菩萨修行。好，那菩萨修行这边有3件事情3件事情。第一个是菩萨发心，对不对？菩萨发心。第2个是时间的问题，
就三大阿僧祇劫还不够了哈，有限有量，应该是无限这个无量阿僧祇劫。第三个修菩萨行要胜解一切法空。好，我的问题来了哈，这三件事情跟大圣的三性有没有关系？有哈。好，我们很容易对嘛。第三个是智慧，对不对？慈悲在哪一个？慈悲，第一项还是第二项？第一项，对不对 ？OK， 好，没有对，好，大家不错哈。就是发心，你看他先人后己，为什么能先人后己？因为悲心啊，那这个悲心是很难得的。第二个哦，他修习的就是时间啊，其实三大阿僧祇劫已经够长了，他还觉得还不够。那这个能够怎样？能够持恒的在菩萨道行，这个也要信愿力啊，这个信力愿力够强，主要是愿力，愿成佛，愿成佛。那第三个才是空慧。好，所以其实这三点已经在谈大乘三性了啊，只是我们有时候不容易看得到它的实际内容啊。那另外第一点跟第二点啊，其实我们还可以这样来看啊。你看第二点，他的信愿就是信愿要成佛嘛，对不对？要成佛，成佛是不是要上求佛道？那第一个先人后己，是不是下化众生？所以我们常常对大圣常人这两句话，对不对？上求佛道，下化众生，其实就跟这个是一样，就是你对于慈悲跟信愿兼顾。好，那你看上又看下你就要有怎样很好的技巧，很好的技巧就是第三个胜解一切法空。那这个胜解一切法空你看我们昨天谈到，一个是生死，对不对？一个涅槃，一个生死，一个涅槃。那你对生死也不敢做，对涅槃也不急于要证，这个是不是要相当高的技巧？因为你一不小心，你菩萨嘛，对不对？一不小心不跑到凡夫，好，你殊胜一点就入涅槃，对不对？所以这个技巧要很高了啊。当然，这个技巧，你看我们生死，其实谈生死是谈现象界一切有，对不对？谈涅槃，其实涅槃的空，涅槃的甚深义是空，对不对？所以这个训练呢，这个训练其实它在训练什么？空有不二，空跟有不会落有，也不会落空，所以我说它技巧很高好，那我用另外一个譬喻了另外一个譬喻。好，就像我们开车，你开车要从这里到普里中心，你必须要有普里中心的方向感，对不对？那个方向感就是你的信愿，你要到达，你决定要到达那个目标。那慈悲有点像什么？你可能在中间有够你就必须要有足够的动力。所以众生就是你走下去的动力，慈悲心。就是你走下去的动力。好，那你在走的过程之中，开车的过程之中会有各种路况好，你就要有好的技巧，刹车，这个踩油门这个方向盘的掌控，这个技巧就很重要。譬喻的帮助理解。所以这三件事情其实就是菩萨的一个正道他修菩萨道所要最重视的。OK， 那我刚刚还是回到一件事，就是它其实是根据，我要强调的，它是从有情这三个最重要的部分那就向上依于这三件有情这三种最重要的特质来充分利用它。OK， 这个可以帮助我们对于这个大圣菩萨道的理解。因为其实我也担心一件事情我们讲这些，你这样讲起来，有时候不小心会落入一个危险，就是说，那大圣是不是没有价值？对不对？既然经典的集成里面加了很多东西，那价值是不是
你会打问号。好，那最核心的价值恐怕在这里。啊，就是这3件事情啊。那我等一下在最后也会，老师为什么要特别重视初期佛法，尤其重视菩萨的3性？他为什么要特别重视？应该有他的道理，对不对？他知道整个大小乘或者从初期佛法、部派佛法到大乘佛法到后期大乘佛法，他整个研究过了。可是他似乎心最向于初期大乘。那初期大乘最核心的就是这3性。好，他应该有他的抉择了哈。我还是用抉择这个语词，就是他知道这些之后，他去采取抉择，觉发这一分是最重要的。